面突然刮起一阵怪风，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行道树被吹得大力摇晃，下一秒招牌竟砸落路面，路过骑士完全来不及闪躲，当场被击中。工程人员获报后赶紧到现场实施拆除作业，而被砸伤的女骑士右脚踝擦挫伤，所幸送医后没有大碍。这支广告招牌是没有申请招牌许可的，所以后续我们会依照建筑法的规定，针对于建筑物所有权人未经核准擅自架设广告物的部分予以裁罚。根据调查，该电信行已经歇业逾1年，疑似因为招牌年久失修，加上大风导致掉落。警方后续将请屋主联系原承租店家负责人出面处理相关维护赔偿事宜。另外，高雄也发生惊险车祸。刘姓男大生骑车准备左转，没想到视线遭前方公车阻挡，与对向白色宾利轿车对撞，宾利车车头被撞凹，刘姓男大生整个人当场喷飞。车壳零件四散，机车当场全毁，男大生躺在地上动弹不得，头部、身体多处受伤，伤势严重。送医后仍在 ICU 抢救中。经警方初步调查，双方驾驶均无酒精反应，不过详细的肇事责任还有待警方进一步厘清。记者新北、高雄综合报道。我是王一中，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或是国际的话题，我都能够精确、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当然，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